我又干回老本行了。18年以前我就做热风炉，现在我又开始做热风炉了。这个呢是一个服装厂定制的一个用于车间取暖的热风炉。特别强调是可以烧垃圾啊，因为它服装厂呢有大量的那个边角料需要处理，所以说呢，它冬天取暖还是一个费用。所以说它就要求呢能处理在生产过程中产生的那个边角余料。然后经过焚烧产生热量之后，给它的车间供暖，这样的话呢，能大大的降低它企业的那个采暖的成本。看一下这个结构啊，我这个结构给它设计成那个裂管式的结构啊，管子非常多，大约是90根管啊，90根管啊。这么做的好处是什么呢？炉子升温快，温度高啊。因为这个供暖嘛，它车间供暖呢，就得要求这个热风炉的温度高啊。它不同于那个种植，比如说像我们当地那些蓝莓大棚啊、樱桃大棚啊或者草莓大棚啊，他们要求那个热风炉的出风口温度不必太高，但是你取暖的话，热风炉温度必须得高啊。还有那个烘干行业，这个炉子设计是什么呢？是火从管支中过去，然后管子的四周是走空气的，然后经过大功率风机啊吹，带走热量啊，给车间供暖。它这个呢，除了烧垃圾之外呢，还可以烧煤啊。烧煤是干什么？烧煤是它在工人走了之后，车间烽火的时候压上煤。整个这个内燃呢，采用了气化的设计，所以说你在正常燃烧的时候，这个炉子是没有烟的啊。你就烧煤也是没有烟的，烧垃圾。轮胎胶皮还有泡沫都是没有烟的啊，因为这个内燃呢是我一个成熟的产品，给它移植到这上来，经过改动之后移植到这上头来用啊。因为现在好多地方呢要求这个炉子啊燃烧不能有烟，所以说咱这个炉子就是适应现在这个市场的要求吧啊，我就设计了这么一款炉子。现在呢没做完。等做完之后呢，我给大家出一个这个实际的燃烧效果啊，到时候给大家测试一下。